福报不能现前，智慧不能现前，主要的就是有障碍呀。这个障碍就是业障啊。过去今生所造作一切不善的业，这个东西障碍了我们啊。这障碍之后产生什么呢？就产生了贪嗔痴啊。人有贪嗔痴，哪里会有智慧？哪里会有福报啊？所以佛法教我们熄灭贪嗔痴，勤修戒定慧。戒定是福啊，慧是智慧啊。贪嗔痴放下了，福德智慧就现前了啊。那中医给我们讲养生之道都不例外。中医建议我们决定不能发脾气啊，遇到什么样的挫折都要修忍辱啊，不发脾气。为什么？发脾气伤肝啊。啊，你发了一顿脾气，你对别人的伤害少啊。对别人伤害是三分啊，对自己伤害是七分啊。这个账你好好算一算的时候，你就不干了啊，自己吃亏太大了嘛啊。所以肝病从哪里来的？就肝火太旺，就是发脾气，从这来的。悲伤也不能过分啊，父母之丧啊，这是人生最悲痛的事情，还是有节度的啊。所以礼就是有节度，不可以太过分。太过分是伤害你的身体，你身体受了伤害，你的父母心也不安，那也是不孝啊。这悲恼伤肺呀啊，这肺炎呐、肺癌呀、都是从悲恼啊有关系啊。仇恨伤心啊，你恨别人，别人当然也很难过，可是你自己先把心脏搞摔搞坏了啊。所以心脏病的时候与这个有很大的关系啊。烦恐啊，恐怖上升，怀疑，怨天尤人，伤脾胃也啊。那如果我们要想我们身体健康啊，五脏六腑不会有毛病，哎，你就记住，不怨天尤人，不烦不恐。啊，不再恨人了，啊，不再恼人了，不再发脾气了。你看看，啊，这个是中医给我们讲的养生之道。如果你能够积极，那就更好了。啊，积极什么？修养道德。啊，所以中医也说，仁慈养肝，这个我们要记住啊！啊，人人无条件的慈悲啊，能够关怀别人，怜悯别人啊，帮助别人，好事啊！啊，正义一个人啊，正义感。这养肺
礼乐养心，心脏健康，智慧养肾，诚信养脾胃。你看，仁义礼智信，你能把这个做到，你的五脏六腑就健康，不会生毛病啊。所以这个我们不能不知道啊，你自己认真去做，决定有感应。纵然五脏六腑有病，我们能肯依照这个原理原则去学习，那个病自然会好。